小韩啊，在玩弹力球，忽然让我想起一个挑战了。有很多的小朋友想让你挑战第三弹的抽龙珠。妈妈真的，正好我想赢赢零花钱喽。今天咱们第三弹给大家安排了哦，可没有在第四弹了，好不好？不好，不行，我已经要破产了。不行，给你一百，抽十次。你都怪着急的啊、哦，但是咱们今天规则变了啊。嗯，怎么比泛珠还快呢？今天咱们抽整数的，咱们十、二十、三十，以此类推，抽中了就给你乘十倍。妈妈是不是二十的就给二百，三十的就给三百，对对对对对，四百，先看你能不能抽到吧你。啊，一到这个挑战你可高兴了是不是？是的，这个手气好的，嘿嘿，九十四倍。这个哦，划死我了！你那么激动干嘛？激动人心吗？你傻乎啊！你还三十七？阿里玛丽后，让我出招整的吧！一翻滚，啊、哦！没有，继续，我就不服了。还不服了你？啊，八十一，就差一个吗？就差一个呀，就没有啊？气了。这个，哎，你怎么拿不出来了？还挂在上面了，来，你怎么这是临时整个抽奖的箱，因为这个透明的，大家能看到。七十一，没有，每次都整七十一，什么七十一？为什么不给我整个成的？嘟嘟嘟嘟嘟，我心砰砰的呀！今天运气不会来了啊！十五，千元。嗯，就这个，咔，没抽着你还分儿气喘呢！哎呀我的妈，你至于吗你？你太激动了！一百号，不是你激动就激动吧，抽一百号，你把盒子撞碎了你啊！小涵涵，你下次就抽个最大的你啊！给你。我的好运又来了，臭美的，今天都已经够大的了哦，大的都臭美了，没有了。还有，哎，我天哪，小涵涵，你的，你看，九十二，哈哈，没有了。啊，嘟嘟嘟嘟嘟，就他，嗯，你能不能扣开了？怎么回事？难道是零？二十六没有，哈哈。我吹一口仙气，肯定有了。你孙悟空啊，快点抽吧你，我都着急了。快点，我再也不跟你玩这种游戏了，小涵涵啊。嗯嗯，九万七，就这个了。四十，拜拜。啊，今天是我最亏的一次了，赶紧小涵。就他了。不相信了，小涵涵，你还能整个大的你？就是。Oh God, please no, no。今天小韩手气咋的了你啊？九十啊！我的妈呀！今天我亏的太多了你，再也不跟你玩了啊、哦！我帮你保存着吧，小韩哈。不行，现在咱们把龙珠抠出来吧。七十一号，啊，十四号，哦，二十六，这个挺好看嘛。四十号出来，八十一，好，三十七，十五号，四十八，九十号，一百。看看今天抽出来的好小啊，但是这些很好看呐、啊，所以我心情非常好哦。对，你今天当然开心了，你们还有什么想让我们挑战的？评论区告诉我哟。Goodbye。